欢迎所有球迷朋友在周六的傍晚来到桃园璞园领航员本季主场剩下的最后的三场赛事，今天要遭遇到联盟领先的新北国王，考验他们能否止败。包括领航员在防守的情况，以今天对到国王，像苏伟比较擅长打挡拆这个模式的话，他就必须要让苏伟在持球上摸了半天，地板球再送给巨翔，但是被尼欧马盖了火锅，带动起来了。我想他们今天一定要持续的保持这样的一个旺盛的气度型。没错，中距离也算是舒适圈，他的舒适圈，不断的反复的去观看自己的比赛，然后再去跟教练去做一个适当的一个比赛的沟通啊。哇，都是有人在防守情况下做一个高难度的出手，所以他们在寻找空档上面一定要再特别去琢磨一下。加康出手短，回防又快，而前面有多打少的机会，球阿敏再回，杨继敏连续两个妙传助攻，陈焕篮板球的冲抢被拨出来，苏世勋还是非常的拼命，苏伟左边上篮算进，瓦什本来一个翻身跳投没进。好，这个快攻简佑哲接到球还看了一下防守球员，哦，很轻巧的把两分拿到。哇，这一球苏伟传得非常到，阿敏 crossover 到禁区滑掉，戴维斯再一个小球传给了苏世勋。其实两队在对战的比赛的结果来看啊，其实分差都不大，真的不大，真的是要考验到两队的教练他们在临场的一些功力了。防守上面啊，再提点一下啊，对他们李航运他们在防守端啊，确实对于小个子的防守，对，有点突如其来。对，那刚才他投外线的时候防守球员全部都沉退了，现在感觉国王队是固守禁区，场上还有 Manigault Quincy Davis， Manigault 的外线插板投进三分球，哇哦，能不能除了外线之外有一些禁区的攻势，然后硬顶了凯燕没有顶出空间，哎，交给酒保帮你调一杯特制的美酒。在上半场只靠罚球拿下一分，他的 field goal 是四桶里中，小胖洪志胜的三分外线，有享受过吗？没有。你都是被吹的那个。对，我队友都有享受到。是啊，苏世勋这个插板的角度很难啊。再给 Q， 今天他在两边的四十入角出手机会非常多。对，今天 Q 对他的外线真的非常有信心了。球没上来的话 ，Q 干脆就自己投了。对方的失误之后 Manigault 在底线来一个三分，哇，背靠背的两记三分球，小白一直贴着小胖，白白胖胖，一个回球机会出现在杨新志的手上，插板进，都太刻意要打内线，但是他的内线执行的战术的方式也没有很多样化，哇，有有有，连 YouTuber 小丽都得分了。牙哥上来之后两次的外线出手没进，对方的快攻，林立人也是一个三分射手，怎么差这么多？会不会因此就是跟这个 Watchman 做一个区隔就不知道了。有个单刀再给 Manigault， 哇，阿敏今天的助攻也传得蛮多的，分差确实就是不大，对，所以数据还是会提供一些线索给我们。线索，好，我们现在就要来从线索当中寻找。好，陈立焕掉远边，给刚刚上来关达又被带火锅，见了，因为国王队很少出现这种单节宕机的情况。好，这两分，好，球给小胖，外线的投射没进，篮板球被简佑哲拿到。梅利高要底线，小胖的外线还是要投，因为他还是有准度的。对。球给 Maniga， 大汉在防守他，哦，这个抛篮简洁有力，上来带着满满的体能，能否帮助球队？球被苏世轩赏了一个追魂锅，苏世轩的快攻到禁区，哇，这一来一往四分差，这一次世轩就没有选择要扣篮了，内线有所替李航员这边有所建树的话，真的是会考验到接下来的一个战局，哇。Manigault 这个三分拿的关键，但
对方球很快送到简佑哲的手上，投进了外线三分。但看起来卡总对他还是蛮信任的。是。三分线外的 Mega， 哇，这一集关键了，单节十分，球队吞下九连败。那当然，更重要的就是说，他这一集其实是有帮球队哦，吐下这段时间的怨气。